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你即马所收听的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事相机，由恒春仔为大家主持服务。即马要进行的单元是台语小常识。今日要为大家报告的是汉字字音的分析。咱用这个“跳”来做例，“跳”是跳舞的“跳”，跳票的“跳”。当然嘛是跳楼大拍卖的跳。跳这个字的字音，又分作声母、介音、韵母、声调。讨是伊的声母，伊是伊的介音，后是伊的韵母。另外一个是第三声声调的符号。当然，毋是每一字拢一定爱有声母的，亲像要求的“要”，伊就无声母，只有“伊”即个介音，甲“后”即个韵母，声调是第一声。抑阁有即个有声母、有韵母、无介音的，亲像交结的“交”，“果”是伊的声母，“后”是伊的韵母，声调是第一声。这就是有声母、有韵母、无介音的。过来就是无声母、无介音的字，亲像阿公的“阿”、阿兄的“阿”、阿弥陀佛的“阿”，伊就无声母、无介音，只有一个韵母。啊，声调是第一声。安尼，大家有了解汉字的字音有分作声母、介音、韵母、声调。来，咱阁复习一摆：跳舞的跳，跳票的跳，跳楼大拍卖的跳。讨是伊的声母。伊是伊的介音，后是伊的韵母，这个是伊第三声声调的符号。要求的“要”，伊就无声母，只有伊这个介音，甲后这个韵母，声调是第一声。交结的“交”。伊就无介音，果是伊的声母，后是伊的韵母，声调是第一声。阿公的“阿”、阿兄的“阿”、阿弥陀佛的“阿”，只有一个韵母，啊，声调是第一声。今仔日向大家报告到这。以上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事相机独家放送恒春仔的台语小常识，感谢收听，后回空中再相会。